真的是药到病除啊。股市现在在严监管之下， A 股的 IPO 的撤单潮来了，这也是我从业这么多年来第一次看到这种景象。不得不说，这一次的监管真的是有力啊，股市的大戏就要拉开序幕了。朋友们，截止到3月19号，沪深北交易所一共有73家拟上市的企业主动撤单了，只有一单 IPO 成功受理，这相比前两年动不动400-500家 IPO 简直就是天壤之别。这些考生啊，考试名都报了都没有赶上考场啊，可见多心虚啊。但是从这一批撤单的公司来看，还是有不少心存侥幸之徒在试探监管的底线，光速撤单，一查就撤，过会还撤，撤后被罚，各类现象现在是屡见不鲜。一些企业呢，明知不符合上市条件，还是心怀侥幸心理带病申报，并在接受问询后企图一撤了之。比如有家公司，我就不说名字了啊，4天光速撤单，创下了全面注册制实施以来最快的 IPO 的撤单记录。这是干嘛来了？如果大家都敢以身试法，让一些不良企业去钻空子，最终伤害的一定是市场的投资者。所以这次监管也是很给力，零容忍，不是你撤了就可以的，虚假申报即使是撤单也要被处罚的。比如斯尔星这家公司，由于 IPO 涉及财务造假，涉及欺诈发行，虽然撤销 IPO， 但公司和相关负责人还是被追责罚了1650万。所以啊，咱们还是可以期待一下的，市场真的变天了，现在消费不给力，楼市不给力，股市还是有希望的。以上信息仅作为学习交流和知识分享之用，不作为投资建议。